说就是那抓这个娃娃机，是不是拜个年就有那个币？对，那你怎么知道的？听谁说的？哦，来吧，开始吧。全面制作人们，大家狗年吉祥，然后呢，身体健康，然后呢。没有了，是给我拜年了，瞄的全面制作人了。那就祝你新年快乐，祝你大吉，然后你采访一点也不尬，然后你特别的。这采访一点也不尬就可以了。抓出来了吗？你不是抓出来了吗？身体大吉。狗年大吉，然后你就越来越帅，越来越优秀，早晚成 CEO， 迎娶白富。哦呦！哎，等一下，程程最想抓哪个娃娃？我想抓那个披头，那太难抓了。抓那个小娃娃，抓不住。我把你给拆了。你这样看着我是怎样？哥哥，你再给我个皮。原来你在家过年都怎么过？在家里跟爸妈吃团圆饭，就是因为想跟你在一起听你的采访，然后就，所以我在这特别努力的练习，然后呢，表演。你们的编辑在找你们。那你再让我抓几次？是不是抓几次？我可以把币。所以程程觉得偷菜更好玩还是抓娃更好玩？我小时候最开始玩偷菜的时候，那些人还是菜不是 Q 功能，是菜挺好的，我肯定他在当时。所以你偷菜最疯狂的时候是？就是别人睡觉，我在那偷菜，然后就做偷菜，然后第二天起来，然后发现别人偷了一晚上的菜，然后就，但是那时候玩的来了，那个白药给我一下，白药你，我把打出来，因为有没有进我要跳进去。哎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你要不要送我一个今年新年？你说这个话的时候也太可怜了吧！过年，让我选一个好不好？我相信你，我这个努力是为了给你最后一个。娃娃机这个东西叫对。你可不可以唱一首歌？你要听什么？飞鸟。你是骄傲的飞鸟，在我脑袋里来的哪里来的天就要回哪里去。你是什么什么的飞鸟？我飞机可以，我是飞。好，我就上去了。